前主播刘欣彤日前目睹一名油漆师傅把保时捷车子当货车使用，用来载运他的工作器具，让他深深佩服努力的人就能出头天。原来这名年轻的油漆师傅为圆梦，决定买保时捷当工具车开，希望一扫世俗对他的眼光。油漆师傅表示，他从当学徒一天工资800元开始做起，并透露有经验的油漆师傅一天工资大约2800元，比一般上班族好很多，不过没有年轻人想学。刘欣彤因此很感慨，没有哪份工作特别高尚，也没有哪份工作可以被轻视，因为少了哪个环节，这个世界将无法运行。